着急啦，老婆又要下蛋了。他已经下了很多次蛋了，又不是第一次下蛋，你着急什么啊？又在那里踱步啊，怎么办？我老婆要下蛋了，不知道去哪里生。哎呀，这有另外一个影片就有看过，原来鸟会这么着急哦，真的可爱。你看它样子，哇，心事重重，走来走去，哎呀，好着急哦。老婆怎么办呢？他刚一直叫我，一直叫，我过来看。看他这样就知道他不妙了，老婆又要下蛋了，他很着急。哎呀，我都做不了什么事。虽然他现在已经是脱毛鹰了，还是一样，就是一个爱家的好鸟。看到没？好着急哦。怎么办呢？我能帮你什么吗，小英哥啊？我什么也帮不上你忙啊。你就叫他上去生蛋，但问题又没办法孵。我现在给你用，你跟他暴怒，没办法做任何事，暴怒。就是我现在给他用一个花盆的鸟屋，那个蛋很容易就滚下来。这两只哦，因为给它纸箱，结果它就啃成这样，干脆把纸箱都丢掉好了。我们给它换成用花盆儿。哎，这个是我们家的人那个老头子想到的。然后用个布，他想说这样他会接受。其实鸟是非常聪明的，它不会喜欢这种，它就是要纸。所以两个上去试了试，现在跑下来在下面，不满意，所以在这里等。纸箱呢？怎么没有纸箱了？我们家小王上来了，我们家的公主上来了。应该说太后，她超凶的，凶巴巴，而且她很挑。这个它很嫩，你看我们家那个小鹰哥，我给它穿衣服，它还把翅膀咬成这样，受不了。它还是不进去哎。之前就曾经试过给他们用塑胶的盒子，它就不要啊，所以我就用纸的。结果纸的它老是把它啃得稀巴烂，尤其那个母的，超爱啃纸的。所以呢，这次好，我老公就想了个办法，去找了花盆。给他让他们住在里面，哎，好像本来不住进去，想不到一个晚上他住进去，看起来也还可以啊。对呀。啊，两个醒过来了。感觉没有什么大便。他们两个不会在草里面大便，那一只小的会。哦，看，还蛮开心的。这样我以后就不用每次弄那个鸟巢，啃的到处都是纸，但是母鸟会跑出来外面啃纸。那少量啊。这个录影呢，开始来，他会赶小孩哦，你看哦，他好可怜啊，他想回家，爸爸就是不让他回家，你看没？还回去，爸爸就一直赶，你走开，走开，出去，出去，不准在家。但是他就是想在家里，他不想离开，然后要被一阵狂打，就出来了。没有，他被小黄保护。没有，小黄会赶他。没有。这个爸爸很严格，你看妈妈后来也赶他出去啊。
最后他还是被赶出来。长大了就要出去外面啦，就像你们以后长大也不要留在家里，要出去外面才知道自力更生。看没，这两个是虎鸟。不下来到鸟巢，它都不会怎么样，就是不能待在家里，你就是要出去就是了。这只小的我也给它换了一个花盆的鸟巢，它就是不进去嘞，就是个笨笨鸟。哎呀，不会长大吗？它会呀、啊，它现在还算刚成鸟的鸟，所以比较小只，它会慢慢大一点吧。会越来越大吼，头都红了。可是它实在是挺笨的，还不进去。这个妈妈养大了，果然不机灵，就是没有一般的，像那个我们家自己养大那个鸟就比较机灵。最后它只好回家了，自己一个人待在这个小鸟笼里。虽然很孤单，但是至少它很独立，不会被父母催赶。看起来有点孤单哈，好可怜的感觉。但这就是人生，你一定要有自己一个人走，要自己独立的时候。对小孩的教育也一样。我家这只好奇宝宝。就故意放一盆水在那里，哎，我很想玩水啊！天气热，马上就要下去玩水喽。只是它会咬毛，我就要给它罩起来，免得它会去咬它的毛。刚刚我一放下去，就从窗户旁边走过来。另外一只在外面给它洗鸟笼，它超爱叫的，吵死了。它很谨慎哦，它不会轻易的整个人下水，因为它会害怕，好像怕被淹死。哇，连老婆也来玩了哦，两只玩得好开心哦。看到他们两个很开心耶。鸟其实是自己会玩水，虽然地板都很脏，没关系啦，等一下再来拖咯，看怎么办。那就让它玩开心一下咯。想洗蓬蓬就会跑到琉璃台来，知道妈妈都在这里给它洗蓬蓬，对不对啊？小英哥想洗蓬蓬，洗蓬蓬，哎，有看到没有？这个比较清楚。放大一点，哦，长出来，不然本来后面是光秃秃的。所以我尽量给它戴着，然后这个头套如果不错，就不要再给它换。不然哦，它一换头套，它又去咬毛。它好像又要生蛋了，所以就在那里啃籽，然后呢，插了满屁股的籽。它很厉害哦，你看每一张纸都裁得刚刚好。然后就插在它的身上，然后这只公鸟在旁边呢就会捣蛋，这个叫做凑热闹。
你知道吗？顾家又让老婆 gentleman。如果你觉得这个影片好看，欢迎订阅和分享影片哦。今天影片介绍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喽。